本期话题：虫草花的功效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虫草花呢，也叫北虫草，它不是冬虫夏草的花，冬虫夏草是不开花的，它是另外一种真菌，它的作用呢接近于冬虫夏草，所以呢叫虫草花。它主要呢就是一个是补肺益肾，那么治咳嗽，就是以精血补气。那么这是它基本功效。那么实际上在现代药理研究啊，它作用呢主要是针于几个方面。第一个是提高免疫功能，那么提高免疫功能呢，对抗癌呀、抗肿瘤啦，还有呢就是抗氧化，这是它的一些保健功能。另外呢，它还就是现代具有了降糖降脂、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另外呢，它因为抗氧化，那么具有抗衰老作用，对皮肤的润泽呀、养颜啊、抗衰老，这都是比较好的。